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大夫王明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常见的疾病——过敏性咳嗽。过敏性咳嗽这个病经常会出现咳嗽的症状，但是呢，这咳嗽的症状和感冒还不一样。感冒的咳嗽有特别明显的诱因，受风、受热、吹空调或者受冷空气都会出现咳嗽。过敏咳嗽经常多见于冬天冷空气的时候，天一冷都咳嗽，还容易出现干咳。有孩子的，我们家长都非常担心。自己患病的时候呢，一看咳嗽反复不愈，吃什么药都没有用，反反复复，上班上不成，睡觉睡不成，给我们的生活和健康呢带来了极大的困扰。所以呢，很多家长、很多病人对这个过敏性咳嗽特别关注。首先，这个病是咳嗽，咳嗽的前提是过敏性，过敏它就是诱因了。我们知道过敏性这个词在中医里面，它属于一个免疫力低或者气虚的范畴。咳嗽的脏腑呢，在肺部。我们人体这个肺，中医认为人体的肺有两种功能。第一种功能是呼，第二种功能是吸。中医认为它是一种运化的功能。这个功能靠什么呢？靠气血，靠气血的热量，靠气血运化的能力。那么气血运化的能力从哪里来呢？从脾胃，从脾肾。脾胃的运化，脾肾的阳气。当我们身体处于一种运转非常快，阳气非常充足，气血循环非常壮大，这种情况下，人体是一个有效的有机的整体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种正常状态下，我们是不会得病的，我们是不会得这个过敏性咳嗽的。那么过敏性咳嗽这个根源是什么呢？就是正常气血循环功能紊乱的打破。正常气血循环紊乱了，身体呢处于一种怠速的不正常或者低速的功能状态，它会发生上下不通，就会发生咳嗽等一系列症状。过敏性咳嗽只是其中一种。为什么咳呢？咳是一种肺气上不下去，上不去，下不来，咳不出，降不下去，升不上去，下不来的状态。这就是它的病因病机。那么好，我们知道了病因病机，那么在临床上怎么治疗呢？还是从中医的根本来说，中医认为要扶正祛邪。扶正是什么呢？就是调整身体平衡，把身体达到相对平衡的状态。脾肾亏虚的病人要温阳补肾，脾胃虚弱的病人要健脾和胃，益气。肺气虚弱的病人呢，要补肺益气，补肺健脾。肺阴亏虚和肾阴亏虚的病人呢，要养阴益气，滋补肺肾。只有身体正常运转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不光我们的病好了，我们也会得到彻底的治疗或者改变体质。这就是中医认为的扶正祛邪，标本兼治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